大家好，我今天做的是米奇和米妮的一艘船，它会动哦，给你们看。好，那这个的用处是什么？这里是不是有一个货？吊起来了，还有这里面的那个驾驶是米奇，驾驶是米奇，然后它那个可以动，它前面的东西可以动，然后一只鸟，还有一个帆吗？旗子吧。看到前面在动了，还有这个是他们的立盘吗？立牌。然后这个是他们，就是琪琪跟米奇和米妮可以在上面跳舞。然后1928年的时候就有这个了，所以是黑白的。不过里面的构造其实是彩色的。要怎么证明呢？这本书打开，里面的构造是彩色的啊。好啦，那我就结束了，结束说明，拜拜。